我有一个梦想，它埋藏在我心中已经15年了。小学2年级时的某一天，爷爷带我去书店，就这样一次偶然的机会，我无意间读到了一本叫《小学生天文百科大系》的书。但当时的我并没有意识到，这本并不算精美的书，却彻底地改变了我的人生轨迹。回家后，翻开这本书，我才慢慢发现，原来我所生活的地球之外，还有无数的星球，还有广袤无垠的空间。从那以后，我有时间的时候就会翻开这本书，然后记录有趣的知识点。我甚至还会拿一个小本本记上：太阳距我们最近的恒星有1.5亿公里，木星，太阳系最大的行星。我还总是向奶奶炫耀，我今天又学会了什么天文知识。奶奶说：我的好孙子，将来一定是一个科学家。这本书我翻了一遍又一遍，以至于里面几乎所有的东西都背了下来。直到有一天，我无意间在一个网站上看到关于业余爱好者选购天文望远镜的指南，但是即使是上面最便宜的一个，也需要500块钱，而这对于那时的我来说，无疑是一个天文数字。有一天，我兴奋又紧张地对爸爸说：爸爸，我想要一个天文望远镜，不过有点贵，要500块钱。臭小子，天天不知道学习，整什么没用的天文，还敢买望远镜！臭小子，臭小子！那天我哭了一个晚上。后来很长的一段时间里，我都不敢和爸爸提起天文这样一个爱好，也不敢说我想要任何除了学习以外的东西。渐渐的，我觉得天文这个爱好似乎有些太过于遥远了。有时候我趴在阳台，抬头望去，除了月亮什么都看不到，以至于我有时候在想，这些书是不是都在骗我？实际上天上本就什么都没有，所谓星空与银河，只不过是人们对深邃天空的幻想。就这样，我已经渐渐淡忘了天文这样一个曾经的爱好。后来，在大约小学4、5年级的某一天，我在电视上看到了一个节目，叫《探索发现》，讲述了一个研究生物进化论的科学家，叫达尔文。节目描述了他走遍世界各地，调查各地的生态。我看得津津有味。为了防止奶奶换台，我双手捧着电视对奶奶说，我一定要把这个看完。然后我又翻出了曾经的笔记本，用铅笔勾勒电视里面的地图，还有达尔文去过的地方。后来我受到电视节目的影响，每天缠着爷爷给我买例如《地球的故事》等自然地理类的书籍。我又了解到了很多有关地球地质变迁的过程，了解到了世界各地的气候和各种不同的地貌风光等。让我印象很深的一件事情是，当时语文老师有了一篇作文叫《最难忘的一次旅行》，但是当时的我十分自闭，而且胆小又社恐，所以我从来不肯出去旅游。就这样，我只能描绘一本书中我特别敬佩的探险家，把他前往藏北冰川可可西里探秘的故事写到了作文里。写着写着，我就幻想着有一天，我也能像电视里的科学家、书籍里的探险家一样，去人迹罕至的地方走一走，去看一看这个神奇的世界。可是这样的梦想对于那时的我来说，仍然是过于遥远的。我不但在性格上非常懦弱，而且经济上也没有任何能力，所以旅行这样的梦想也逐渐被生活所埋没。随着学习压力的增加，我再也没有幻想过。转眼我已经上了高中，那年爸爸终于同意为我购买一部手机。我拿着新的手机，好奇地把玩着里面的功能。
但随着新鲜感的消逝，我渐渐对手机失去了兴趣。但是它里面有一个功能能始终给我带来惊喜和兴奋，那就是拍照。我会拿着它去拍各种我见过的事物，我想把它们留存下来。如果以后的某一天我翻到这些照片，我会记得那天我经历的故事，那一定是很奇妙的感觉吧。那段时间我还总会把手机带到学校，尽管学校明令禁止使用手机，但是当班主任发现我用手机也仅仅只是拍照的时候，也就对我逐渐放宽了许多。在下课的时候，我经常趴在窗户上拍摄岩石。我那时候时而又幻想，是否有一天我也可以拥有一台单反相机。可是当我看到网上动辄数千元的数字时，我又放弃了。那也是一个我遥不可及的东西。但是这次惊喜终于降临在了我的身上。在临近高中毕业那一年，我的亲戚得知我喜欢摄影，送了我一台二手的佳能 70D。 我终于有了我人生的第一台相机。2017年夏天，我上大学了，仿佛一夜间变得自由了，似乎已经摆脱了家里人对我的限制，但是又似乎没有。我每个月仅仅只有不足1000元的生活费，几乎只够基本生存。除了食堂、教室、宿舍这3点一线的生活，我并没有任何的资金去追寻爱好。尽管我每个月还能再省出200块钱，但是这也只是杯水车薪。就在平淡的第一学期即将过半的时候，学校的社团大型活动开始了。那天我并没有打算去参加，我很难想象到我这样的一个人能参加什么社团，但是就抱着随便走一走，顺便拍些照片的想法，我还是去了。在一个毫不起眼的地方，我看到一个社团，旁边摆着一台望远镜。那一刻，我忽然有些兴奋又紧张。我忽然间想起了我小时候的梦想，忽然间勾起了我对宇宙的好奇心。没错，社团的名字就叫星空天文社团。学长很平淡的一句：“加入星空天文社团吧，可以一起去看星空”，让我久久不能平静。那一刻，我甚至感觉我好像在做梦。我只是填写了一下社团纳新的表格，学长就说可以了。我还将信将疑地问了一下：“这样就行了吗？我真的可以加入天文社团吗？”得到学长的肯定后，我才放下心来。回到宿舍，我躺在床上一直在想，我什么时候能真正的看到星空呢？就好像那片梦里的星空即将出现在我头顶那样兴奋。我无法形容那天激动的心情，在网上不断的去搜索哪里可以看到星空，怎样才能拍摄星空。那天我又回忆起那本叫《小学生天文百科大系》的书，那本我早已不知道放到哪里的书，其内容却在脑海中猛地涌现出来，不断地轰击我的大脑。同年冬天，我终于期盼到了天文协会的第一次户外观星活动。我拿出省吃俭用的几百块钱，为自己买了一个摄影包、一个棉大衣，还有一个三脚架。在得到活动通知的那一天开始，我便憧憬着那一天的到来。那天我搭上了客车，坐在车上，我不断地搜索星空的图片，想着我即将能看到星空时，心中的兴奋使我不断地向窗外望去，看看是否有银河出现在天空。当客车到达目的地缓缓停下时，我走下客车，抬起头，哇，那是星星吗？它们那么多，那么密集，是那么的震撼。即使是东北零下20度的寒风打在我的脸上如同刀割，但是我还是不愿意让目光离开天空哪怕1秒钟，直到旁边的同学拍了我一下，我才回过神来。那段路我不知道是怎么走过来的，我只记得我跟着人群走着，时不时地抬头望向天空。小时候只有在书上才能看到的北斗七星，它今天真的就在我的眼前。我拿起相机，
按照网络上找到的星空拍摄教程，拍到了我人生的第一张星空照片。又一边看教程，一边摸索着拍摄了我的第一张星轨照片。那次活动接近100块钱的报名费，在那一刻，我觉得这是我这辈子花过最值的100块钱。转眼间，大学生活已经悄然进入尾声。4年的时光里，在天文社团的影响下，我逐步成为了一个追逐星空的人。不经意间，我猛然发现，那个曾经儿时的梦想，好像渐渐地成为了可能。我真的拥有了那个曾经做梦都想拥有的天文望远镜，那个出现在作文里的普若冈日冰川和可可西里，我竟然真的都去过了。而那台曾经梦里都想拥有的全画幅相机，如今已经陪我走遍了大半个中国。4年的时光里，我看遍了广袤的草原，一望无际的大海，宏伟的雪山，一泻千里的瀑布。为了看到星空，我不记得多少次露营在荒野，也不记得多少次把自己冻得鼻涕横流。某一天，我打开了我的硬盘，不知不觉发现自己已经拍了超过10个 T 的照片。记得吗？那是我第一次看到天文协会的会长，那张照片是我的第一张星空照片。那天我在深夜里一不小心摔到了一个坑里，弄了一身泥巴。那天我踩到了半结冰的河水里，湿着脚发抖，直到第2天连袜子都结了冰。但此时的我仍然有一样东西是我一直想拍，但至今还没有拍摄过的，那就是跨昼夜的星空延时摄影。为此，我希望能在毕业之前的最后一次旅行，前往西藏，完成这个梦想。我们将从我的家乡出发，先乘飞机到达兰州，然后再前往西藏。上大学时，我曾经在一个摄影讲座中说过，在到达目的地以前，你的旅行其实已经开始了。所以我在订机票时就已经提前做好了在飞机上拍摄银河的准备了。飞机起飞之后，我就迫不及待地开始拍摄。其实在飞机上想要拍到星空，难度还是比较大的，就是因为飞机上客舱的这个光啊，它只要有一点点渗透到那个窗户的那个地方，就会出现一个晕影在那个画面里，后期是非常难去掉的。而且这个飞机它是很陡的，即使0.5秒的曝光，也会成功率也是很低的。所以说，你看这些照片基本都是虚的，他们基本都是虚的。我刚才在相机上其实已经看到一张没有虚的照片了。其实我觉得一晚上只要有这一张，今天晚上就算成功了。我们直到深夜才抵达兰州，虽然我们都拖着疲惫的身子，但是一想到未来几天的拍摄计划，我们就又充满了干劲儿。美国现代火车旅行家保罗·索鲁在《游历中国》一书中写道，有昆仑山脉的存在，铁路就永远修不到拉萨。但是中国政府真的完成了这个伟大的工程，而我这次进藏之路也将从这里开始。虽然我们没能抢到卧铺的车票，但是这也让我们体验了一次所谓青春没有售价，硬座直达拉萨的火车。车上的人，车上的行李远远超过了我们的想象，东西都没有地方放了，太不容易了。我们拖的行李太多，然后困难重重。不过这都是好事多磨，虽然靠晚点，虽然咱们行李没地方放，我相信有了前面这些铺垫，后面一定会越来越好。在这里人满为患的火车里，有的人在回家的路上，有的人在旅行的路上，而我们
在追逐梦想的路上。随着夜幕的降临，我们也相继趴在桌子上睡去，直到第二天清晨，我们醒来时，发现外面已经是无尽的旷野。此时的火车已经驶入可可西里腹地，窗外时不时能看到野生动物。我们都趴在窗口，想着能捕捉一张精彩的照片。好了吗？前面还有啊，做好准备。前面还有一大群，来了！还有啊，先别松手，还有。现在不能打了，打一个炸好，哎，到啥了？现在不能打了，打一个炸当天中午，我们到达拉萨，但是我在查询天气预报时发现，原定的地点现在已经乌云密布。晚上，我们不得不讨论明天的拍摄计划。纳木错就算是晴天，它光源很大。那曲是深扎线，一下比双湖少了3小时。我们可以去这儿读，这个地方20%。你看，把它就是放大，然后你看一下哪些地方。最后，我们计划先前往色林措附近，具体的拍摄地点，我们再根据现场情况实际踩点。向着太阳启程，这光明的远航，向着春天启程，向山野和海洋，伴随阵阵放映，让我在这晨光中醒来。我有一个群叫登山、露营、徒步、户外摄影群，这是一群寻找最美大自然的人。很多人并不理解，认为他们是疯子，我也愿自称为疯子。曾有人问过著名登山家乔治·马洛里，你为什么那么热爱登山呢？他回答，因为山就在那里。那么我为什么那么热爱星空呢？因为星空就在那里。点 A 的话，从7点左右开始拍，一直到11点半。它是一个白昼转夜的原始。然后是点 B， 点 B 是河边那个，这个是最重要的跨洲的原始。最后点 C 是赤道仪的银河拼接。我们现在先把帐篷放好，然后依次安装 A、B、C 3个设备。我们准备在这个位置拍摄第一个昼转夜延时，拍摄主体是这个山，背景就是天黑之后的星空。然后现在因为我们没有大三脚架了，所以只能用这个小东西对付对付，不知道行不行。
我们赌他一把，赌他没有倒。飞机位架设好后，天色将暗。此时，我们必须抓紧前往 B 点，才能在天黑之前完成架设。那个是吧？这条右转，对，斜。好，沿着这个印儿走。换电池。黑夜开始之后，我们现在的位置在这里，在这里，这是我们现在的位置。黑夜开始之后，月亮先从这个方向往后移。月亮后移之后，银河横过来，然后月亮下移，然后银河中心从正东往南偏南的方向升起，然后逐渐的向南走，向南走，向南走，到这个时候天亮。天亮的时候，太阳几乎在正东方向升起，这里是正东方向。此时银河在这儿，但是银河早就没了。银河没的时间大概就是这个时候。所以说我们要覆盖正东到东南方向一些位置。我们把架子往下压一压，让它稍微陷一点，防止这个之后它会越陷越深，导致这个架子有点移动。他已经开始工作了。在高原，每一步动作都要慢。我们刚才跑了大概也就100-200米的路，现在就很喘。由于佳能6D 不能在光线剧烈变化的情况下得到正确的曝光，所以我必须在天黑这段时间里不断的手动调整曝光参数。是一个小型赤道仪，像安装相机一样，我们把它安装到三脚架上，这是第一步。对极轴就是要让它这个通孔正好通向北极星。北极星的高度正好是当地纬度，现在北极星已经出现在视野中了，我们可以用它来进行一个简单的校准。每一次星野拍摄都或多或少需要经历这样的流程，从准备到设备安装好，往往需要20到30分钟的时间。而当晚不仅风大寒冷，而且又在海拔4000米之上，因此整个调试过程非常辛苦。但是和这相比，我们更担心的是在这样荒无人烟的地方遇到野生动物。当晚我们在黑暗之中恍惚间听到了类似狼的叫声，
虽然当时十分恐惧，但是本能让我迅速地跑回到车里，望着远处相机一闪一闪的指示灯，我的心里十分不安。尽管如此，那张只拍摄了一半的银河拱桥却在我心中一直念念不忘。于是在车里躲避了1个小时之后，我又出去完成了剩余的拍摄。直至第二天清晨我去检查机器时，我仍然无法确定是否拍摄成功。但事实上，拍摄的成与败也许并不是最重要的，因为当那片青藏高原的一级星空出现在头顶时，那种手可摘星辰的感受是任何照片、任何视频所无法比拟的。我想这便是旅行的意义，这便是我追逐星空的意义，因为那才是最真实的体验。常说的一句话是，每一个热爱星空的人心中都有一片无人区，而西藏也许并不完全都是无人区，但它无疑是中国最适合拍摄星空的地方。对于热爱星空的人来说，去1次不够，去2次不够，去10000次也不够。长期生活在这个地方的人，他们是多么的幸福，他们只需要在一个晴朗的夜晚抬起头，就可以看到这样的星空。但是很多人，他可能一辈子都没有在某一个夜晚抬头仰望过星空。还记得2020年冬天，当我真的站在小学作文里提到的那个幻想中的普若岗日冰川之上时，就好像在和小时候的自己对话。是啊，那个小学生仿佛乘着时光机来到15年后自己的身边，轻声告诉我，当你做梦都想做一件事情的时候，你不会不为之而拼命。Impossible.